捕捉这一位，有人形容他是在全台湾最神出鬼没的润饼摊贩，老板是70多岁的阿贝，他出现的地点是在基隆的安乐市场。老阿贝这么辛苦在做生意，为什么这么形容他呢？他一定要超过午夜12点才会有机会等到他，一个月只不过工作10几天的时间，这么难掌握行踪，相当神奇。我们来看看润饼摊的老阿贝为什么选择在午夜12点钟才出来做生意，为什么始终还是有这么多死忠的顾客。深夜11点多，中山一路几乎已经看不到行人，记者守候多时，就为了见见神秘润饼伯的庐山真面目。12点整，传说中全台湾最神出鬼没的润饼伯终于出现了。好在这天天气不错，我们才遇得到阿贝。润饼伯似乎已经习惯有人等着他。摊子一推到基隆安乐市场，冷清的街道忽然热闹起来，老顾客络绎不绝。差不多11点多了，人就足多啊。你话像这久到位，遐嘛个人要排队啊？这太早买不到，他不出来。平常时啊，较歹拄到。拄到算加好无得。这么晚就是有人等着吃他的润饼，因为润饼伯很性格，下雨天不做生意，还常常出去旅行，行踪难以掌握，客人想吃也吃不到。啊，人客是哦，有影会定会吃无啊？有哪哦？无多啊，人客定咧骂讲好啊好啊，我来过来做啊，对啊，无多啦，啊就强爱去投无多。润饼伯学的是鹿港手艺，除了现炒的高丽菜、花生粉，最特别的是加了蛋酥和红糟肉。50年了，顾客吃的是古早味。润饼就爱有这个海菜是哦，味道较好啦，靠一个甲人润饼的气味啊。你也想吃阿伯做的润饼吗？除了要熬夜，还得碰碰运气了。东森新闻吕国宝、黄玉明，基隆报道。